核四的安全争议不断，但日本核能专家就提出警告，核四厂附近这人口是密集的，一旦爆发核灾，恐怕会造成700万人受害。而核电厂改装专家郭国荣则认为，核电并不是成本低廉的能源，如果台湾还有电力需求，可以将核四改为天然气发电，并不是非要核能不可。日本一场311大地震造成严重核灾，也让台湾的核能安全问题受到关注。日本核能专家小出玉章首度来台湾发表演说，就提出警告，核四厂附近的人口密集，难以快速疏散，一旦发生核灾，可能会造成700万人受害，核能暗藏的危险性令人难以想象。機械というものが絶対に壊れないということはありえないわけですし、原子力発電所というのは巨大な危険を抱えているもので、いつか事故を起こすかもしれないと警告を続けてきたつもりです。在美国电力公司服务25年的工程师郭国荣日前才到核四厂做勘查，他认为台湾在核能专业性和制度面上都不够完善，而对于政府常宣导核能发电是比较便宜的能源，郭国荣更是不以为然。核燃料的原料是比较便宜，没错，但是它的运转、它的这个运转还有维护都是比较贵的，水力发电，然后那个风力发电，结果甚至燃煤都已经比核电厂便宜。曾经把美国核电厂改装成火力发电厂的郭国荣认为，台湾如果还有电力的需求，可以发展风力或太阳能来辅助，甚至将核四厂改建成天然气发电，而不是非商转不可。国内外的专家分别提出建言，都坚定废核的立场，毕竟台湾真的承受不起核灾的冲击。记者陈昌维台报道。